乡亲好，我哋下系到新竹嘅竹北市，大家看到后背哦，来用铁皮威胁嚟个空架动翻，用艺术贡献。呢一片呢就系推扩台竹北粉高阶级天体。不过呢下可能唔系维系河高，系为贵系自然。呢个推扩大阶级天体呢，佢缩小范围变做一公顷田，另外个13公顷呢，呢下为样本呢个中国自育大学嚟实自然。该12日人咁唔好哈，大家看到后背啊，动到高天天嘅材料哦，又加千户嘅储户，建议讲，本单讲嘅气候高，你下贵做系喜自然，你系常识嘅唔建议。然后呢，佢哋又只讲，喜自然唯有对环境产生压力咯。用我讲呢，因为到了二天天嘅正对面，大家看到就系呢一片新竹嘅母亲之河跳千海哦，所以喜了自然规模安泰，人把佢嘅呼吸欧洲水，系咪拍到呢一片就会污染到当到嘅民生用水呢？还有喜了嘅自然嘅开发多大，还有嚟到争议到问题咯，因为你行去到现场，两批对开讲讨论。开会了！好，非常大家你下天能讲头呢度讨论嘅现场哦。那个自然呢也算系共享服务杀气吼，到杀气之中也接上看到，用办到财体见面为反对咯。今日邀请到内边到财体村民共下探讨，为大家绍介内边，第一位呢绍介系新竹县政府卫生局嘅局长殷东成，殷局长好。大家好。欢迎。天日绍介系县政府体检处嘅处长常福生。大家好。常处长欢迎你。客家绍介，你议会嘅代表绍介议员系林宝公林议员。你客家天气腿偏就大家好。欢迎议员。客家南位议员绍介系你高伟奎高议员好。大家好，大家好。好，欢迎。好，还有你咯，东莞县财庭议期嘅嘅罗然总、前林然总林共发。大家好。欢迎。客家绍介系你新竹工会风纪协会嘅前理事长钟淑熙钟小姐。大家好。欢迎大家。客家呢，你竹北市嘅市民代表，你财体嘅乡亲，还有你嘅朋友，都嚟到现场强下关系冇。到正式讨论之前，你先来看一下好冇？呢个事件佢到底係用嘅发展嘅，还有佢嘅演绎。这条就是头前溪，也就是新竹人全部都喝这条溪的溪水。看现在这么干净，如果我们在溪水的旁边设立了一些污染事业，那我们新竹人又要喝什么？我们如果现在不保护这条溪，还等什么时候呢？对天顶向下排看，看得到呢片10公顷嘅土地，未来将會變做康健產業園區，也就係醫院同其嘅附屬設施。不過，往個角度來看，醫院以天體嘅選項就會啟動適合時嘅處置，一片由貴千戶嘅處府，呢度本來愛起太好嘅醫天體，透過土地變建愛改造醫院用途，都非常嘅不滿。他如果说医院来啊，他一定24小时那个偶一一定不断的嘛。那我们当初来买这里的用意，就是要寻找一个文教的地方，一个台科大的预定地，我们是为了这样来的。那如果现在他一个政策的急转弯，怎么临时要来一个医院，我们都觉得很惊讶。这个医院不是一般的医院，它是一个大型重症急症的，而且还有核医学这一块。那因为我们住户当中有人就是有这个医疗背景，那我们在委员会的时候，他有特别跟我们有阐述了这些医疗有一些位置的地方，所以我们真的是听了以后，我们非常的害怕。所以呢條環境污染議題係附近居民所不滿嘅，到底當初來搬來呢片，就係希望同太學做聯繫。不過縣政府政策轉變，對太學變醫院。今年起到有本影片嘅感覺，同時醫院和離河北冇醫院，今年國家受理水資源會受到影響。這個頭前溪呢，是台灣現在西部裡面剩下最乾淨的一條溪。那這一條溪是在86年的時候，宋楚瑜省長就已經頒布了，它是一個水源
资源的一个保护的一个区域。医院在外部民众认为是无好嘅隔壁邻舍，尤其太县医院影响市位居民生活层面更加大。不过新竹县有动态嘅医疗需求，透规改演进规划同居民意见之间运顺深度共识，可能是主管机关亲先来做改。了解我家后院理论吼，大家对了解可能会有污染你的个实施，会去到下顺条都会讲。因为去了解自然，按用个共享服务实施，大家体现为小个你的就系讲为带来生活方面个唔利片，还有对了个环境个污染么？看到两种图了解给吧，为去改那个中国医药大学的附设医院，看到就是红色的这块位置哈，它的总面积呢有10公顷。它的位置呢，看到它前面临的就是头前溪，是我们新竹县相当重要的一个民生饮用水的水资源哦。那看到周边呢，交通相当的便捷，四通八达，快速道路、纵贯道路还有国道1号，所以就一个医院，它应该要有交通便利性的这个特点来讲，选在这新竹县竹北的这个地方，在地理上有它的优势，可在民生生活上是不是带来冲击？我想请教在地的乡亲，对于要盖医院，你们不是欢迎，反而是忧心，是因为担心什么？可以把你的意见陈述出来吗？请举手，这位先生。OK， 我觉得就是说这个医院盖的地方。它说实在是在一个住宅的这个区域，住宅区。对，那说实在的话的，这个周遭有太多这个住户在这个地方。那周遭的当然有这些国道啊什么很交通便捷，但是在周遭在这块地的旁边的这些路啊，说实在平常就已经很塞了。是。那再加上到时候这个10公顷的一个规划里面进驻的这些医疗人员，还有这些东西，其实对当地的交通。都已经造成了很大的一个冲击。是。那接下来就是说，在这块10公顷的土地，它除了盖医院的部分之外，它其实又盖了很多的这些跟医院比较没有关系的一些设施。所以其实作为一个文教区，它盖的不是图书馆，不是博物馆，而是医院。医院就担心会产生所谓的医疗废污水。那废污水的去向是在地自治会反对的一个很大的环境压力吗？是因为说实在话的，这个废弃的这个医疗废水啊，这个根据我们这边所调查出来的结果，就是说到目前为止，没有一家在新竹县有一家大型的医院，它是确实是接到这个污水处理管排放到这个就接这个废水处理管，然后可以排放到这个凤山溪去。是。那所以在目前这么紧急的一个，在医院预计在2年后它就做一个营运。那目前在这边的一个污水下水道，也说实在话的，从这个在县政府的规划里面，这么多年其实还在陆续的在进行当中。所以其实竹北市现在的现况是地下的污水道还不是建制的最完全，所以这个污水到底会接到哪里去，是你们担心的。这我们担心的。那当然前面它就是一个头前溪了。那这个污疗的废水，它是不是在还没有这个污水下水道在建制完成的时候，它会不会排放到这头前去？是。好，你的疑虑我们听到了，请坐。还有其他乡亲朋友有什么样的看法，也请把意见提出来。台科大都市计划，这个台科大是我们这个乡亲所有的愿景，是他的期望，大家众所期待的。所以说，当时在征收会议的时候，县政府，那么最主要这边的征收是斗仑里跟鹿场里2里，福兴路以南到头前溪。那当时征收会议的时候呢，鹿场里有意见，对台科大这个地目上。当时的现在的看到的这地检署还有法院，原本是在这一块土地，所以其实原则在我们斗仑里是支持的，是希望台科大来。当时他们是抗议，他们说不希望台科大设计在那边。好，那时候县长回来之后到说明会有问我意见，我说我欢迎台科大到我们斗仑来，所以才做对调。是，既然台科大都市计划是我们本身它计划性的一个都市计划，大家希望以这个大学城，这个刚我们乡亲这个短片上也看到，他们买屋购屋，从这里到高铁数百栋大楼，为什么他挑择这几栋？因为他们经过评估以后才买这一个地方，贷款，然后在这边呢落地生根，跟大家当邻居。但是盖医院又觉得产生负面效益，地价会下降。好，谢谢你的疑虑听到了，那请坐。一个开发案大概都会有赞成方跟反对方了哈。反对方的意见我们听到了，不知道在场有没有是赞成这样子的？中国医药大学可以在这边设医院，来补足我们地方上医疗资源的问题。有没有赞成的乡亲也把你的意见提出来？赞成的乡亲朋友，好，现在没有哈，但是待会如果听到论坛或者是有意见表达的
这个公平的机会是属于大家的。那问题，你先抢高，人家提进出该初中、长初中，请问吼，跳下该向请朋友建议讲，既然吼停出为大类污染啦吼，它就水污欧洲水该排放。敢讲你还没办法管理哈，在这次标案内容当中，我们对中国医药大学方的规范，这个当初有没有在环境的压力上有做过考量？让政府该复议。第一，台科大设校是第一个先决条件。第二，如果不来的话，我们当然是要活化现有土地。是。至于谈到这个地点当然是说位置交通很适合，这不容置疑。至于谈到污水排遗，这在环评阶段，我们会针对相关的问题做严格把关。所以，我们现在竹北市的地下污水道真的还没建置完全啊。因为据了解，他们的排水以后是排到凤山溪，那凤山溪接出去，不是从头前溪。这不是商经所疑义的问题。所以排放的位置会跟现在的说的不一样。是。那如果其他医院以前的都还没有很完整正规的接到地下水排出去，2年之内它就要盖起来，这个中国医药大学的这个承办能力又要怎么样规范，让我们的乡亲可以比较安心的呢？这一部分我们在环评说明会的时候，一定会邀请乡亲来列举说明，让各位那个评审委员、那个环评委员能够了解乡亲的重视的问题，而且一定会做到圆满的，而且这个是属于重大议题我相信环评委员都很重视。好，非常感谢处长。那哪位该卫生局长？卫生局长总是这公卫方面的专家了哈，我请教。医疗院所产生的污染到底会有哪些污染？我们这个地方算是相对敏感区域吗？居民的担心有理吗？那如果有污染的这种医院，我们不会给他去营运的，所以他一定要刚刚讲到这环评都要通过，然后事前有一些动线交通阻塞或者这种噪音的影响，这个一定要以附近民众来考量，要把它规划好。这些问题都解决了，我们才能给他营运。即使现在生医园区医院，我们也都是这样的一个严格把关的要求。好像台大它也快过来那又比如说台大它总部在台北嘛，它附近也是有很繁荣这样的那污染问题一定是没有它才能营运，更何况它旁边还有好像总统府、立法院、监察院这样的机构在嘛，所以这可能会形成污染，事实上是可以透过管理跟控制的。我们的竹北未来可能会有2个像这样的准医学中心一个是台大的生医园区，也将要在竹北做了。那接着就是我们今天讨论的这个案子，中国医药大学的附设医院，该林议员该请问动议会接到按样该案呢才得向前又反对又支持反对该上任提出来的，唔定议员你系用办款了该案的呀？因为透过呢，因为前3任的咧总统都因为咧新主任的推台议员是总共剪裁200到300。因为本年的动向性重用的政策，实际呢，让因为医疗不足的地方呢，让佢补足来。因为新主任是先结后备选咧提名的，从了种的医疗，让万一对得起因为地方上的居民呢，所以呢，因为希望咧医疗呢，咧对到因为地方上的民众的需要需要，唔是就我拜托因为民意代表，因为时间那边是有最好的急救症中心的那边是最好的希望。好，感谢议员。你也向请持球飞机到首番修改，还有一张问题。盖医院是要做医疗服务设施，但是如果医院不只是医院呢？你都看了种图了解讲的是了解中国医药的附设医院看到这个土地使用的配置图是这样本来20公顷就要做台科大的预定地，那现在说变以后，台科大只用了不到1/3的7公顷，那最大的使用范围来自于这块。占地10公顷的中国医药大学的医院，看到县政府把这个土地的地上权租给他，一租70年，所以这医院盖下去要盖70年。它有急重症的病床499床来补足我们在地医疗资源不足的地方，预计在2018年2年后就要完工了。所以看起来这个10公顷最大的使用面积是要盖医院。但是如果说今天有一个议题，这个医院实质的启用面积只有其中的3公顷，另外的7公顷不是盖医院，那又对地方会产生什么影响呢？我们再来看下一张图，我们看到实体的医院结构在这里，中间这一块只占了3公顷。我们看到周边这个 L 型的其他占了7公顷绝大面积的有哪一些不是医院本体的机构呢？有生技医疗产业研发中心，还有国际医疗会馆，还有一个健康产品研究暨展示中心，也看到一个长期服务机构。
暂且不说这个产业园区里面的规划是不是概念有一点空洞，不晓得到底实际要做什么。以这样3:7的比例来看，如果是真正要解决提高在地的医疗品质，那实际开发的医院内容只有3，那其他的相关的机构是7，这样子的一个分配，实质的开发内容，在地乡亲朋友好像也有质疑点，是不是？整个这个开放给这个中国医大用这个土地地上权的设定方式，他当初是希望用学校的名义进来的，对，所以他用了一个附属机构。那今天他盖了这个学校进来之后，他其实真正的本业他没有。这医院只是他的一部分，那所有其他的这些，他可以当2房东，把这些土地又租给别人。哦，你说这些机构也可能不是中国医药大学自己来管理，可能就把它租出去，让厂商来进驻。这样的一个疑虑存在。那当然，这个时候这县政府跟这个议会，他是不是有办法去做一个强烈的监督？该讲毅然。请问哦，向前就安感医理，其实采体确实需要医疗资源，不过看起来为实际做依然来困平来实力救扶的。但想上供前提呢，其他这些到底是盈利的学校还是盈利的医院？地方相信有这样的质疑那大概在去年11月，县政府开始放这个消息，说要变健康产业医疗园区的时候，议会里面就有议员来要求县政府尽快的开说明会，跟大家沟通。一个政策的推行应该是有一个构想来跟民众沟通，然后做出初步的计划，再沟通，再修正，然后呢，在修正计划以后再来沟通，慢慢的把它落实。但是县政府呢，他就是要把它全部通通做好了，然后再一起来跟你宣布是怎么回事，所以变成11月已经有议员说尽快来办说明会了，结果没有，拖到他已经设定招标条件了，人家也得标了，才签约了，那么我们才能够要求他说你在既有的契约内容要尽量的修正。当然议会主要还是希望说，你一定要针对一般县民的基本医疗服务，这个盈利的或纯粹盈利的部分呢，不能是占比最重的对，那个比例要商量。当然，我们今天台湾的医疗，我们可能没办法直接清楚明确的定义盈利或非盈利。比如说你的健保的病床或门诊，还是根据国际医疗，还是什么医学美容等等。大致上呢，我们还是希望能够针对一般民众的基本的医疗，如果要盖医院的话，就应该以这部分为主。那我问题请教钟淑姬小姐哈，刚刚乡亲有提到盖医院的主体会有这个医疗废污水排放的疑虑，那周边呢占了很大比例的篇幅，就是要盖这些相关的医疗机构。名字是有了，实际的开发内容与作为并不晓得。那如果将来有牵涉到辐射啦，牵涉到你们担心的那些问题，请问在公害上，你觉得它已经形成隐忧或者是一个议题吗？叶捆帆，我们的这个头前溪是这一带都是水源水质水量保护区，可是我相信大家不用那么担心的原因是在比这个地方更上游的地方，也是在头前溪的水源水质水量保护区，有一个非常大的机构，想都知道它有污染的，叫做新竹科学园区，它的水排到哪里？当然不是排到头前溪啊，它就排到别的地方去，排到新竹的客雅溪。那在新竹科学园区设立了30多年，快要40年之后，现在如果要设一个新的机构，它依据我们的水污染防治法，医院在水质水源水量保护区10床以上就要设污水整治的处理的那个设施，不然是不可以的，这是法律规定。所以其实大家在这个时候，我们的要求就是怎么样从严监督管理这个从严监督，而且一定要做这个事情。还有就是，其实住在这边那么多的家庭废水，也是不可以排到头前溪的水源水质水量保护区里面呢？难道这些家庭废水可以排进去吗？它只是污染比较低，并不是没有污染，所以也不行。然后请大家一定要严格的去监督、注意这件事情，因为这个水流下去，在下游头前溪有一个全台湾离海最近的取水口的净水厂，叫做南雅净水厂。南雅净水厂抽的水是谁在用？对，还有竹北这边的人在用，所以你们污染的水是你们自己要用，大家要仔细的监督。但是如果县政府随随便便
就让它盖了，随随便便就让这个医院盖了，就是违法。该你该罗兰中对提供阿曼关心哦，对了解议题又反对又崭新。我现在请问2桩问题啦，从安用对了解医疗资源真前一做然总是这些阿曼手欠对关心，为有提高安用个医疗水准，你还有系列个中国医药太好，罗兰总也款翻呢？区段征收，它有主要计划，整个计划完成，然后中央核定，你才办理的啊。是。你说主要计划是台科大，那你可以随便变更吗？违背信赖保护原则。一个政府施政很重要的一个，所以程序有问题。程序当然有问题。第二个，它可以限制性招标。那限制性招标不是漫天叫价都可以标的哦，它可以限制到只有一间中国医药大学可以投标。那这个就是绑标啊，摸公平，绝对违法，绝对违法的哦。那你中国医药大学前几天《苹果日报》写啊，是台湾血汗医院的第1名啊，哦，这样的东西我们容许他吗？罗然总提出的一个重要的观点哈，两件呢，如果这是一个好案，它的行政程序就照正常的走就好啦。地方的自救会有质疑一点，这个开发案有没有太有效率一点？太有效率背后暗藏着什么样他们担心的点哦？因为现在跳过下不个样片，张国继续来讨论，多带又聊到昌喜经验所在。洞口大吉好彩头。台科大就被分布到区，目前当作区当中。不过今年所使用的面积已经对2008年完成征收的20公顷，所减为了下个7公顷，全界13公顷。新竹县政府对去年12月审议通过文泰用地变作文教区，中国医药大学同今年1月通过县政府招标资格，内政府也同2月同意了个案的变更。而这学校用地就是在区医院。文大用地变成文教用地这件事情的行政的程序啊等等，是不是有过于具有太有效率了一点哈？那当然这个时间点确实非常快，那个整个都市计划变更大概就是3、4个月的时间，我们就完成这样子的计划有变更。一般人就是想说，我看到大学用地，我想要去住在大学用地的旁边。那我看到医院用地，我就想要去住在医院用地的旁边。从来就不会去想象说，我今天去买到大学用地，怎么突然可以用附设的方式去住，我的家就变成在医院用地旁边。所以其实真的是，不管是站在征收的本来的目的也好，或者是站在整个都市计划的目标，或者是大家居民想要住在这边的一个生活品质的梦想也好，真的很希望县政府可以去审慎的去思考。文大用地是不可以盖医院哦，他就把它变成文教用地，文教用地又不行，又变文教区。我说2种声音啊，只要我们县政府的做法没有错误，就不用怕。虽然县政府和土地变更项并无乜个大问题。不过，针对土地征收的目的性来讲，难免受到争议。做乜个唔做文教用途，同时在变更的过程当中，也因为较无充分的沟通来受到批评。程序上面，我是认为不够公开透明，还有跟周边的住户针对这个原来的区创征收的计划，要进行说明这件事情，其实是县府应该要做到的事情。开放交通是多年民主社会所面临争议的事，解决问题的好方法之一。另外，学校用地爱去医院，一种印地转变安泰的计划，可能需要更加多的时间、更加多的有理论述、密评外界的议题。开发案的土地变更程序真的走得太快、太有效率了吗？是不是县政府在跟地方上的这个资料说明跟这个民情沟通上做得还不够充分？我们来看一下大致时间轴哈。2008年的时候完成这样的征地20公顷，就要来做台科大的竹北分部预定地。
那但是呢，因为现在这几年少子化，那中央政策也改变了哈，对于大学都是开始走整并校，比较不支持大学在设立分校分部。所以呢，在2013年的时候，台科大就确定缩减开发规模，变成只有7公里，剩下还没有拨用的13公顷呢，县政府刚刚我们的储总工要活化利用嘛哈。所以在2015年的11月到12月这年底的时候，县政府就办理了都市计划的变更，然后呢，在同年的12月。都委会就通过了，把本来的文大用地、文教用地变更为文教区。简言之啦，就是从单一限制变成多元使用，法定的土地使用哈，从比较严变成松绑比较宽，好，有做了这样的变更。然后呢，在同一个月份21号嘛，对不对？那一年的年底31号的时候，县政府就对这块土地设定了地上权，要把这一块地租出去招商哦。然后2016年隔一个年度1月20号的时候，中国医药大学就得标了。所以这样算下来，短短20天的等标期，这个是一个正常的程序吗？是说只有中医大一个人来标呢，还是说，他是中医大标到的条件是最好的哈？这个所以这就会有疑虑。那再来看到2月23号的时候。中国医药大学先确定得标，已经确定这个开发案，然后可它土地变更还没有正式的程序走完哦。原来啊，要等到下个月内政部才同意它的变更案，所以是先确定了开发案，再走完最后完成的土地变更案。这也是我们老县长刚刚质疑的，这整个行政程序是不是有所瑕疵呢？那一路上往后走，变成公开说明，到2018年的时候，这个中国医药大学就要在这里开门看诊了。请问在地的乡亲，对于这样的行政程序，你们对县政府是有疑虑的是吗？在整个台湾地区，医学中心一共有19个医学中心，台北有9个，台中4个，台南2个，很不少哦，高雄5个，花莲1个，竹苗没有。所以竹苗地区很需要医院，人都有生老病死，那当然我们都需要医院，但是我们要的是最好的。那既然台大医院要来了，交大也在筹设医院。那你想想看，国立大学的医院都要5年的时间，为什么一个私立大学2年它就要盖好就要营业？而且大部分它真的10公顷的地，只有1-2公顷是真的要作为医院。那其他的用途，那我们的议会有没有监督到？我们的政府是不是要来管这个黑箱作业？那我觉得这个是我们民众最大的疑虑。谢谢。是，所以我们这聚会的乡亲反对的村民认为这个内容里面有起人疑窦的地方，还有其他乡亲朋友也有一些意见看法。我们先把这个年轻人。那现在县政府刚有那个住户有提到，县政府既然将我们这块土地便宜的租给私人财团，1坪只要19块，那这19块怎么算呢？我举例好了，台大生医它大概是7.85公顷，目前管理费1年8000万，使用20年而已哦。那中国附一是70公顷，不好意思，10公顷，刚说了10公顷，租金1年大概750万左右，可它可以使用70年。那我们刚这样换算下来，不是1个月大概1坪大概19块而已。是，好，还不所以在比例原则上跟台大那边差得很远。对对对，而且刚那个规划图也有提到嘛，另外3公顷要租给外侨学校，那这就是我们这边台湾人就是竹北的地要盖学校，可是盖给有外国护照学校，外国护照小孩才能念。我们这边竹北非常缺。你们一个很重要的核心坚持在于说，既然是公有地，当然应该最大化的服务我们在地的县民，不管是我们对文教的需求，还是说我们实际真的医疗需求，应该是公地要公用。对。如果是以你刚刚谈到的很低价，然后很特定限定式的给中国医药来开发，你们对这样子就认定是开发？对对对。好，你的意见听到了，谢谢。那我想请教一下我们的张省志议员哈，对那个案呢哈，接下来讨论动作，我们定义有嘛个款犯哦。当时县议会支持这块区段征收案，就是希望引进台湾科技大学在这个技职领域数1数2、领头羊的这样的一个大学，来到我们地方，带动我们地方学术跟科技研究的这样子的风气，同时也形成一个能够与地方，我们所谓这里是科技城嘛，对不对？这个地方科技产业结合的这样子的一个大学城，所以呢，我们也想想，沿着这样的教育体系向下，可以设完全中学，
那配合中央12年国教，12年国教就是连高中都要在地就读，我们的小孩子不要跑到外县市外地，那么我们看不到、照顾不到，对不对？那么提升我们新竹县整个的国民教育水准跟能力嘛，这个是非常好的。是。但是我们看到现在我们新竹县政府他这样做，他不但引进私人财团，把这一块文大文教区改为文教用地改成文教区，改设医院，没有学校，还把原来规划要照顾我们新竹县这个孩子的文教用地，是用设定地上权这样子偷天换日的方法租给外侨学校。什么是外侨学校？只有外国人护照，外国人才可以念的学校，实在是对于我们新竹县的教育有什么帮助？可是我们看到的是什么？明显是不是排挤到我们原本地学生应该享有的教育资源？有没有？是，对不对？好，谢谢。谢谢看，要么工作咧继续强调你燃情覆盖初中到高中。大家个气象转到出面台风界讨论现场，呢类都系竹北市吼，大家探讨到竹北维系一个中国艺术台风界复活。县政府为了要活化这个没有被完成拨用的13公顷，所以呢要积极利用，就搭配所谓的6大新兴产业，要做文化创意喽，还有10大重点服务，就是所谓的会长跟教育，把文大用地变更为文教用地，所以在2013年的时候就完成抵定。主要呢，它的主旨在引入多元使用机能，就开启了它的一个发展的价值方向。再来看到下一章哦，文教用地本来第2言又变成在更宽松的法令变成文教区，就可以盖比较多不同种类目的的设施，也是因为考量着促进本县教育发展，还有重点在改善医疗服务，所以都委会也审议通过了。所以在地方来讲，是地方提出对这块土地的使用需求，透过对全县整体资源的盘点，提出这样的需求，才来交由都委会来做地目的变更。那问题会进行到卫生局的这个局长。提出要改善医疗服务，而不是刚刚乡亲提到说，我们现在有教育需求，不是说台科大没有学生，我们就不盖学校，公托也要用地啊，还有我们的中学、国中、高中也要用地啊，仍然有这样的需求。可是我们是从这个案子上看得出来，县政府更着重于在改善医疗服务，所以引进了中国医药大学来设置这样子的医疗产业园区。这方面的实际需求，你们能再多做一点说明，让我们的乡亲能够理解呢？关于新竹县的医疗资源的概况它是非常的这个匮乏是全国倒数的那除了说这个量不够，品质也不好，那这个不够到什么程度呢？就是现在如果把这个现有的医院都开满了把台大大概还要109年启用，而且它启用是分期的。等到475床全部开满了，可能也要6、7年那中医大也是分期的，2、3年后启用490都开满了，还是不够。还是不够啊？还是不够，所以我们最迫切、最必要性、严重性就是在我们急重症。那如果是不够的话，为什么中国医药大学只开499床，只占3公顷？为什么不是10公顷全额开发啊？因为他医院中央在规定，他现在最高额度就核给499床。那所以将来你都已经说，从今年就看到以后是不够。那不够的时候，可它周边的腹地已经盖了奇观的医疗设施，那它还能够再扩充吗？这个未来要看中央法规的一个定了那当然，如果我们有不足，我们就要全力为乡亲的健康把关去争取啦。那刚刚有乡亲反映说，有台大这高优质、高品质的也就够啦，一定要中医大吗？所以这个我就是要讲很好，他们2个定位跟特色刚好相辅相成。相辅相成。我们可以看成说，竹北就是一个很好的这种医疗产业链。那台大的位置最高，它可以做到国家级的，甚至亚太地区的。然后它研究，它可以发展医疗技术，比如说或者医疗仪器，比如说有一些心脏病手术的技术它发展的就可以给国内的各医学中心去用，可以技术转移给中医大，转移给它的新竹院区，转移给19个医学中心，甚至到世界去。在地有医疗需求，而且2大园区在定位上有各自互补那楚总爱县委强文我们的标案内容上从严规范。中国医药大学先请你回应乡亲的两大疑问第一个，我们刚刚他看到的这一些
地目变更的行政程序真的是太有效率、太快了吗？中间有没有一些乡亲们提出的疑虑？那第二件事情要请你回应的就是说，这个特许期啊，70年，101，400多亿的开发规模。然后跟我们40多亿中国医药大学附设医院的开发规模，它是等同的吗？你一次租就地上权使用，租了70年。104年跟台科大召过2次的重大会议，会议中做了一个重要的决议，就是说，台科大他说认为设校只要7公顷的土地，其他的土地由县政府自行规划使用嘛吼。所以本府就是按照，既然台科大不来的话，我们为了活化现有土地，再度利用，配合那个政府的教育的创新设计，还有加上本地的竹北市的协同人就学增加，所以而且产生多元的教育需求。可是因为新竹县政府的经费有限嘛，所以必须引用民间的资金，鼓励私人先学，建立一个国际化的现代化的学校嘛。所以呢，用地就先不考虑来盖学校，最考虑的是盖医院嘛。另外一个就是那本地的。的医疗资源缺乏，所以急需来补救嘛。那刚刚这句话有提到了哈，你短短20天的等标期，全台湾有这么多的大规模的医学中心，怎么单是中国医药大学？这个疑义可不可以先说明一下？好，针对部分再补充说明。当时谈的说，相信谈的资金太低，但是我们本来地上权除了资金以外，还有权利金，权利金是15亿4301万元哦，这一部分也要做说明。至于就是说，因为以往的行政效率太低，大家是有目共睹嘛。所以被骂的臭头。相信不能等啊！他说你做一个那个都市计划，一拖就好几年。但是这次的都市计划，县政府通过，也要经过内政部营建署通过。虽然说短短的几个月，也就是表示说以前不好的，现在已经革新了。所以说。好不好也要骂好。所以20天的等标期乃是正常法定程序，是一定的，没有异议。这个等标期一定要20天嘛。那只有一家中国医药大学来标哈。只有中国医药学。刚才跟在普通报告，刚刚有谈到说外侨学校等标期45天，45天过还是没有人投标嘛。所以说会投标的人就是会来投标，你也不能去邀标嘛。你去邀标变成有那个图利的嫌疑。可是你们要提升在地医疗品质，一定要去积极找好的对象啊。对，所以我们都会做宣导嘛，这一部分按照都市计划规定通过以后，3个月内他要提出整体规划，还有分区计划。目前中医大目前就朝着这方面来努力，所以说送出来的话，我们会详予审核有没有符合企业规定。在地的乡亲听到处长先做这样回应，我们先开放给还没有发言过的村民，好不好？是不是这位？我们年轻完再请这个我们前老县长。其实陈柏伟议员也有提过说，就是基本上在可能竹东或是湖口的话，他们基本上他们的那个床数，就是医疗的床数的话，大概只有15到16左右。那基本上，其实，在新竹县除了竹北地区，其他地区也是对医疗资源也是很缺乏。那为什么我们要把在那个台科大或台科大预定给中国医药大学去做招标？那在这么短的距离里面，我们要再做2个医学大学，把那个医疗资源的密度提升那么高？希望殷处长可以到时候回答一下。所以你觉得还是没有到需求到2个这样吗？刚刚我们相信提到，这是不是有你的限定条件是有服务单一对象吗？这一部分在投标的资格里面写得很清楚，而且我们的设定说，你只能做医学教学使用及或是研究中心使用哦。这一部分就等于就是他在提出规划整体规划或是分区计划的时候，我们一定会详细审核它的要件符合不符合，所以这部分绝对没有绑标的。这是处长做的说明哈。我们先请教县长，再请教那个科技大学，它不是自动要放弃的，是县政府逼他的。这个您刚刚提过了。那对，那这个很重要啊。好的。你凭什么留下13公顷，还要另外搞成3段，让居民有这么多疑虑？两位议员了解学呢吼，大家又阿嬷又好吵呢吼。其实吼，对了解厂市迄么真正夯到通交，迄么主要关键系交通唔拉清楚啊，自烟负面、自行负面公道唔清唔楚，所以又安多干议哩。你今天发一个招标公告，理论上所有的全台湾的人都看得到，想投标的都可以投标，但实际上你没有一个长期的规划跟评估，你马上要决定好我要投标，而且写出计划。这不要说20天啦，45天大概也很难啦。是，所以我只能说，这个虽然没有证据，但是可以理解是这样。但是议会虽然提出了很多这些意见，在议会里面问了很多问题，不过基本上呢，议会最后做的决定还是说，
虽然其他的部分不属于我们的职权，是县政府可以做的，自己就可以做了，不用报议会。但是关于他要增加这一笔权利金的收入，最后议会还是同意啦。基本上还是说，我们对于基本的医疗需求，只要是针对县民的医疗需求，那么议会会支持。像这个权利金呢，刚刚反映说是以极低的优惠价格，像是市价打了6折来租给特定的中国医药大学，是议会认为这是对在地的医疗有帮助，是符合需求，所以才愿意让他这样便宜的租70年。但是前提就是说，它是针对县民的基本医疗，而不是另外盈利的部分。那当然，因为它约已经签了，所以到底我们现在对于它盈利的比例，到底县政府跟它协调的部分还有多少？我们只能希望未来双方包括我们跟中医大尽量的在持续沟通。是，所以在这个标案内容上的规范跟监督之作，现在靠县政府跟中国医药大学怎么谈哈？好，了解共同医疗，对下那个签罗兰总也紧讲，咁紧紧系围堵医疗，那边系一个重点。你先来看下辈个报道，然后继续来讨论。岛内上上54万人口的新竹县，境内有提供急重症病床的医院只有8间，那系无力的病床来到1346床。新竹县的医疗资源缺乏到就是全国最后1名。那因为这是法令规定说，每万人口在各个区域里面都可以50床那现在新竹县有2个区在竹北这个次区域跟竹东这个次区域每万人口以竹北来讲，大概目前大概30床几乎只有一半嘛那竹东每万人口才16床，那更少。也因为新竹县的医疗资源无力，有35%的上处人口拢来到新竹市，甚至开院到台北、桃园、台中去奔医生看，碰上碰下当辛苦，所以除了当初期的生活医学延期之外，还奔中国医药大学附设医院进驻竹北的台科泰医天体，降低医疗资源无力的情况。台大在生医园区，其实它已经找到一块地，已经在动工了。那我们也可以希望说，不管是它那个现有的动工的那块地，可以再加倍的增建也好，或者是在新丰湖口地区再去选择一个适中的位置也好，可以让县府可以去重新去思考整个我们竹北新丰湖口整个区域医疗的一个地理位置的重新思考。县政府改革医疗资源无力的用心，虽然值得肯定，不过整体的规划也必须正经的针对医疗缺口解决问题。新竹县其实现在最欠缺的，其实就是一个具有医学中心水准的医疗服务的品质。这件事情其实是我们新竹县最缺乏的。那可是我也当然要提到，这个案子其实我们并不是设置医学中心，好，那中国医药大学提出来的是叫做准医学中心。那其实我们在法规上面，我们知道准医学中心其实这个是一个宣传的名词。除了增加了这个提升，也系必须兼顾嘅，安尼将使得本新竹县嘅医疗品质更加上一层楼，正经照顾到人民嘅需求。新竹县总人口数就53万3在全台湾的这个人口排行来讲是第11个，这个城市规模也不能算不大哦。不过它的医疗资源在全国排起来是倒数几名我们来看一下这样的一个资料我们讲说把大的范围做一个区分就这条红线呢，这4个乡镇区呢，就叫做竹北的次区域，人口比较集中比较多，人口有33万多，医院呢有4间，那现有的病床数有1028床，照这个法令规定最理想的目标值是要1683床，所以这样看起来还短少了600多床。那我们这个竹北以南的这几个那么多，有很多是在乡间山区的这些乡镇他们又更相对落后竹东的次区来讲，人口比较少，大概只有20万。医院一样呢，也给你4家，病床就真的很少了，只有327床，离需求的目标1018床还短少了将近800床。所以看起来我们的病床数远远的不足所以我们看到医疗数量呢，8间在全国排起来还是倒数第6名，非常少的。那这个医疗缺口，哇，有将近1000多床。那我们看到这边有数据35%
5%的常住人口要跨县市就医，也就等于说有1/3的人口要不去台北，要不去台中，要换地方去看医生。那是这样子，我们新竹县的医疗资源不足吗？很吊诡的是哦，照卫福部的资料呢，我们新竹县的这个病床的占床率啊，只有36%。讲白话呢，就是3张病床呢，只有1张病床有人，所以呢，不是没有病床，是大家嫌床不好哈，要到其他的县市去就医。那我们问题就要问了。到底我们新竹县一直在讲医疗资源不足，是真的不足，还是病床不够好？应该这么说，还是说我们缺乏的是高品质、高水准、大规模的医疗？那问题应该有现强问，你给 Q 中。都说我们是床数不够，事实上3张病床才睡1个人，所以实际上实际使用的效率不高啊。在这种情况下，如果我们没有办法去提升医疗品质，一直加盖医院有效吗？还是说在加盖医院的同时，是怎么样实质提升医疗品质，让我们新竹县人就在地就医医疗，不要跨县市？你刚刚也讲了，就地医疗交通便利性是最重要的，这个矛盾点能不能先做好说明呢？我们就是，量不够，质也不好。量也不够，质也不好。质也不好哈，都是最差的啦哈。那所以我也是非常忧心忡忡啦哈。那我们医疗是个基本的权利啦哈。那我们现在全国是倒数最少的病床数、医院数、医事人员数都最少。那我们缴的健保费啊，那个税都是前3名啊。这就是一种不公平啦。其实我们新竹县是这个高龄社会的一个典型代表的县市。我们就是看到老人家很多，可是你8间医院病床都睡不满，先检讨病床为什么睡不满的原因。我们现在就是看到老人家去就医嘛，哈，到外县市，小朋友反而都没地方就医。那这个占床率的问题是，可能就是我们就是医疗资源已经很缺啊，人家也不来这里工作啊，你也找不到医护人员。那另外就是品质也不好。品质不好，民众也没信心说我不想住这个。你可家里的老人家带去台北对，我宁愿我刚好有亲戚在那边，我宁愿跑远一点。是这样的情况，我们占床率会不那么高，但占床率并不是唯一的指标。不是，它是参考啦，它是医院管理的指标啦，并不是法定上我们去判断资源缺不缺的一个指标所以我也说明一下。我们先请教一下在地乡亲有没有要意见发表的？好，先给那位哈。一直都提到的是新竹县，但是一直我们看到的都是竹北市，医疗一直在重叠，医疗一直在重叠。那刚刚主持人也有提到，就是像我们像什么关西这部分，关西、横山、琼林这些山区的客家庄，那我们都看不到他们有设立医院，那为什么不直接把中医大请他们到那个位置去呢？那反而就比较均衡呢？好，我再问我们所有的竹北市民，如果今天台大医院来到这里了，跟中国医药学院来到这里了，我们会去哪里？需要医院也需要学校，可是在竹北现在这块地方，如果将来有台大，他们现在的家长更需要这未来成长的主人也有学校读，是不是这样呢？是不是有家长代表？那位穿红色上衣的女士，我们是很需要公托，像我们家就是老大，我们去参加了大班，因为大班是保证入学幼稚园嘛，可是我们有一群朋友，我们去抽签。对，然后可是大班还是有10%左右，其实都没有办法，只好再去念私立的幼稚园。那像他，譬如我需要上班，那他怎么办？还是得要去幼稚园？可是他们一定得幼幼班就要需要去私立幼稚园开始占位置。可是一个学期一个月不含那些注册费就要15000、18000，我们一般家庭没有办法支付啊。对。所以在你的妈妈辈的朋友里面，现在如果还完全应该怎么，还先用不到医疗资源的情况下，小朋友先上学就学，就形成一个缺口了哈。对啊，那就变成我们就只能在家里不工作，然后老公辛苦去工作，然后我们就在家里自己顾小孩，顾到大班，然后勉强可以抽到
公立的幼稚园这样。谢谢你，你的意见听到了。13公顷没有拨用的土地要活化，只能朝医疗院所去活化吗？那学校在地就学需求，好像我们今天也在地乡亲提出了这样意见，竹北市的市民代表也有来到现场。我可以先请教吗？就你对这个案子的了解哈，来聊一下，就是说，其实对这块地的开发，就你的观察跟了解，对这个案子有什么意见要表态的？其实在今年梅雨季的时候。曾经在我们这个预定地的西南角那边，曾经造成局部的瞬间的淹水，所以其实就证明了说，我们这块地其实是竹北相对低洼的地区，然后也是历史上曾经是水郡的一个终点出口，所以其实不管未来是不是县政府，因为刚才大家都提过很多，那其实不管未来县政府审慎思考之后是会是什么设施，所以我就强烈的建议就是说。它的地理环境要先弄好。对，因为我们这块基地其实是里面还有一个东兴郡的遗迹，然后其实可以，因为你第一期的需求并不是那么大，其实是可以完整的给它共存，然后拿来当自流池、当滞洪池或者是生态含水的地区都好。是，好，这是我们代表提出不一样的观点。该钱老县长，那就要请教了哈。这个医疗资源都是口口声声放在嘴巴上说很重要的。就我们刚刚看到那张图，以全新竹县的这个医疗机构的设施发展趋向来讲的话，竹北有2个大型的这个医疗园区，就跟着整个发展你也捆翻呢。这个是我们局长啊应邱进纯的要求，然后他想出一套最合适的说法。即使是竹北区新丰乡连一座医院都没有啊。他们也欢迎去啊！你蔡长海如果有心，他何不到新丰、到关西呢？这些完全没有医疗资源的地方呢？那不是救普罗大众吗？为什么那个空床率这么多？就是说新竹县缺的是医疗品质啊！谢谢你，县长，前县长，来，这位先生，在中医大这边呢，他的医疗排废水其实他是自己管的，他可以说我监测了 OK， 我就放流。不管是放流头前溪，或者放流这个竹北的污水管，他们是每天都在变，我也不知道，因为一开始说要直接放头前溪，听了我们的疑虑以后，说要改造这个污水管，可是地里的好像也还没有排好，所以我也搞不懂新竹县的这个竹北的这个污水的这个工程到底计划怎么样，我们完全搞不懂。但是呢，生医园区这一边，它有科管局。它可以代管，中央把关管理比较值得信赖。没错，所以这个我们比较安心。是这样的。谢谢你。一样都是医疗园区很好的医疗资源，但是它的管理权限可以强度大到什么程度？这是乡亲关心。我先时间请教我们的局长来做回应啦。卫生局的局长，位于这样子的医疗均衡发展，请问我们中国医药大学异地设置的这个可能性高吗？那如果都是在竹北，你怎么样回应在这南区那么多的偏乡，其实他们的医疗资源呢，怎么就近照顾？我其实刚刚都已经有说明过了，就是我们在选择医疗医院，像这种比较高水准我们希望就是以人口密集交通便利，然后大多数可进性的几率被救到的黄金时间。那这是指标之一，所以现在要异地设置。竹北区有33万多嘛那我们也要依法行政，就法规上，它还是申请的时候它的医疗资源全部开满了还是不够嘛。那不是说另外一个区因为另外一个区它的地理位置它在医疗的一个要发展上又比较难度比较高一点。今日大家在讨论动激烈还希望讲青春都采取对大家最有利最好嘅方案。好，还有动物好讲的机会老空间。以上係基本出面大會度基本嘅討論，非常感謝大家收看，也感謝大家參加。下個禮拜再會。